我怎么在这儿？你尝一次就学会了，孺子可教嘛。菜来了，怎么？今天不喝点白的？嗯，还是别了。再喝多摔坏东西，我可赔不起。成，你们吃啊。吃点。我呀，还是最喜欢这个。彤彤，这么巧？爸，你怎么来这儿了？我怎么在这儿？这不怪你吗？还没找你算账呢。你跟池佐一走就没回来，我跟你妈什么都没吃，害得我饿得睡不着觉。老板娘，哎，再加一副餐具。好。这位是。叔叔，啊，我再跟您喝一杯。嗯，来。来，干杯。我要一杯拿铁。好，我要跟他一样的。老板，今天来的怎么都是情侣啊？